为了推广闽食文化，迎合目前国人饮食习惯，台东关山镇农会特别利用关山好米研制出米谷粉，让民众在家里头可以利用米谷粉，用简单方式做成萝卜糕，还有艾草粿等各式食品，希望可以借此提升国人食用国产米的习惯。随着国人的饮食习惯改变，每人每年的食米量从1981年的98公斤到2022年时下降至仅剩43公斤。为了持续推广米食文化，关山镇农会持续针对关山的好米推出各项的产品。这次特地利用在地的再来米以及糯米做出米谷粉，并举办推广课程，吸引不少民众前来。而来参与活动的民众在指导老师的解说下，开始清洗萝卜并切成丝，在混合米谷粉后加水放入电锅蒸煮，从开始制作萝卜糕到出炉仅需2小时，大大提升民众在家制作时的便利性。关山镇农会也强调，农会致力于闽食文化的推广，并因应现代社会是以小家庭为主，因此持续开发不同的产品，要让煮饭这件事变得非常的简单，让国人可以踊跃采购国产米。记者陈纪麟，关山镇报道。